身体里面如果有浊气，有不通的地方，可以用什么方式去通？念什么经？大悲咒呀，而且要经常正能量充实呀，脑子里不能想任何不好的东西。比方说你脑子里经常有负能量的话，有这种儿女情长啦，啊，淫色啦，欲望啦，吃东西啦，什么这些东西只能暂时不想，而且要做不净观呀，不干净的，啊，去看它就好了嘛，请问师父，身体有浊气或者不通，是否和小灵性有关系？当然有关系了，也有一种是自身的不通造成的，想不通的话它就会不通，有灵性让你更想不通，那么更有影响力，明白了吗？念往生咒是否也有去除身上浊气的功效？那当然，100%的。请问师父，另外如果是意念有偏差或者是想不通的话，为什么会造成身体的不通？人因为意念就是在身体上面的呀。嗯。你的人之身体支撑着你的灵魂呀。嗯。你的灵魂又指导着你的身体呀。你的灵魂想不通，你当然身体受阻啊，这还不懂啊？师父，意念，那如果意念造成的身体浊气或不通，是否可以通过念心经去除？当然了，意念让精神上想不通，想通了身体就好了呀。这是属于灵性病呀，灵魂病呀，不是属于肉体病呀。好的，感恩师父。